中品智能机械有限公司，坐落于齐河经济开发区，主要从事智能化数控设备的设计、研发与生产，为专业家居制造商提供工业 4.0 生产线及智能工厂整体规划解决方案。公司高端产品工业 4.0 智能家具生产线，旨在打造定制家居无人化生产模式，实现开料、封边、钻衔等各加工工艺过程的一体化、自动化与智能化。该装备生产线已通过科技成果鉴定，项目主要技术达到国际先进水平。生产工艺方面，公司打造了从激光开料、焊接、热处理、组装、检测等一系列数字化智能流水线生产模式，并将数控机床的传统生产装配模式化整为零，分解为8个环节，实现了2个小时即可下线一台高标准高质量的成品设备，大大缩短了设备生产周期。软件方面，在采用 MES、ERP、CRM 等数字化管理平台的同时，自主开发了智能生产管理系统与中品云售后服务系统，对每一个生产环节的关键指标进行动态监测管理，做到零人为缺陷、零工序瑕疵传递。未来，中品集团将致力于创建具有国内一流水平的智能数控激光装备机械制造基地与研发基地，为全球客户提供更加优质的产品与服务。